从外面看，这座位于匹兹堡市中心的曾经的罗马天主教堂一点也不奇怪，但在内部它一点也不传统。长椅摆放在餐桌旁，从前的忏悔室现在设有一个烈性酒吧台，曾经的祭坛现在是一个酿酒厂。23年前，施洗者圣约翰教堂被改造为世俗所用，曾经蓬勃发展的当地经济开始下滑，越来越多的人离开，太少的教区教徒留了下来，教会无法继续运作。这座教堂建于1902年，后来被出售。我当时想，哇，这是一座很酷的建筑，让我们来做点有意思的事，在这里建一座非常欧洲风格的酿酒酒馆，真的会很酷。一家小型酿酒酒馆诞生了，最大的挑战是在曾经祭坛的地方安装6个大型酿造罐。如今丹·雅尔纳尔负责神圣的酿造过程。阿尔士桶，这是620加仑，所以这相当于几千箱啤酒，我们可以一次酿造出很多。我们实际上每天可以酿造多次，所以我们可以在一天内制造超过1200加仑。对于雅尔纳尔来说，酿造啤酒是一个真正的圣礼仪式。对我而言，酿造几乎就像是一种冥想。无论我生活中发生了什么，什么事情在发生，或者任何东西，只要我把闸阀一拉，谷物开始与热水混合，过程开始，而且我无法阻止它。我必须经历整个过程。你知道，除了制作出色的啤酒之外，我什么都不去想。天国黄金、虔诚僧侣黑啤酒、管风琴淡啤酒，带有天堂风味的独特啤酒，在国际啤酒节上为教堂酿酒厂赢得了许多奖项。但吸引当地人和游客到酿酒酒馆的不仅仅是啤酒。太阳在这里落下，当它穿过那些窗户时很绚丽。它的独特之处就在于它的气氛。我的意思是，天花板就有50英尺高，你可以看到他们如何把所有的设备在那里设置好。然而，人们确实需要一些时间来接受酒馆独特的内景布置。我第一次来到这里的时候，觉得在教堂喝啤酒，我感觉不太自在。但是，当我意识到它已经去神圣化时，我就顺其自然了。凯西希望他的孩子能够以这种方式为社区服务，继续开展家族生意，无论这看上去是多么的非传统。至少，他说他们有他的祝福。美国之音莱昂诺瓦，宾夕法尼亚州匹兹堡市报道。